这个方子对于咳嗽啊，可以说是效果很明显。那次不是我咳嗽嘛，有一个特点就是那个声儿，咳嗽里面带气管震荡的那种声音。还有一个就是这个，到晚上睡觉的时候咳一阵厉害，白天其实稍微轻了一点。还有一个就是痰和鼻涕比较多。我当时那个时候我就记得我那痰其实是有点黄的，不算那种典型的小青龙汤里面说的那种清晰白痰或者清晰白鼻涕，不是那种的。但是我当时反正也不也开了嘛，开了就吃吧，吃了之后发现还行。那个方子是小青龙、小柴胡再加桂枝汤，3个方子合在一块儿，吃了之后它也好。后来我就有这么一种经验，就是说我意识到可能咱们在用一些这个治疗咳嗽的方子里，短期来看，不要把这个鼻涕的黄还有清作为一个主要鉴别点，更多的其实还是应该看病史，他最开始是因什么得的，还有一个就是看他是不是一着凉就会加重，尤其后背着凉会加重。为什么睡前那段时间咳嗽它就多呢？就是睡前那时候衣服脱了，你刚进被窝的时候，实际上后背上得容易着凉。这个时候咳嗽加重，我就考虑说用这个方子是比较适用的。当然这个其实也是事后分析，也就属于是吃了那个方之后感觉还比较好，后来就是用的就比较多了，小青龙加小柴胡这2个方子，或者有时候出汗多的再加桂枝汤。这3个方子我喝过，老夏也喝过，老杨也喝过，老夏喝这个比较明显，他有一阵鼻涕流的可厉害，对，就喝了大概就一碗。当时是那个鼻子堵死了，然后喷嚏不停，然后流的是清水鼻涕，就是没有任何吸收度，就是鼻子往下滴水。然后喝完第1碗之后，就是喷嚏停了，然后鼻涕停了，但是鼻子还是堵的。然后隔了1天之后喝了第2碗，之后就是什么症状都没有。人家老夏这个其实比较典型的，就是那种清水鼻涕，清水鼻涕是比较适应小青龙的。老杨也喝过这个方子，老杨前2天又喝那个药，喝了之后他也见好，所以我认为这个方子它对于这个上呼吸道的这个咳嗽啊，还有这个感染啊，是有比较明确的效果的。我觉得这个还是要有一定鉴别点的。你看小青龙嘛，行水的，而且我后面喝多了，如果阴虚或者津液少的话，它因为一直发，它可能不是很适合。吃了之后有什么难受的？干啊。吃了之后比较干是吧？而且我感觉它是对津液，如果它不够的话，它喝了之后它可能会难受，类似于那种心慌烦躁。这个问题吧，应该就是属于这种青龙汤类的方，还有真武汤类这种方，它进去之后，它比较消耗体内的水分，体内的津液会比较消耗，所以说，如果体内比较干燥、津液不足的这种啊，使这种方子可能就感觉会烦躁、心慌。之前咱不是也说过吗？麻黄汤类的方，青龙汤类的方，还有真武汤类的方，这几个方就是吃的时间长，或者这人本来体内水分不多的话，会出这种问题，重病积脂吧。但是老夏吃估计就没什么问题，多吃几副也行。那种舌头比较水的、比较大的那种，吃这种小青龙比较合适。我给我妈喝，那个药煮了2遍，2个汤和在一块儿，就喝了1顿，然后就是脑袋晕的不行，吐了，然后吐完之后就好了，也没有什么其他症状。她当时也是过敏性鼻炎，微薄弱点，她只是把喷嚏给停了，但是那个鼻涕还有鼻塞还留着。吃第2顿药了吗？没有，就是吃完1顿之后吐了之后，就第2顿就没敢吃下去。说明劲儿比较大，就是这个需要注意一下，有些可能吃了就会吐。我早些年啊，我就发现这么一个经验，小柴胡汤方跟这种四逆汤或者说真武汤这类方子放在一块儿去，很容易吐。我估计里面可能就是柴胡跟附子这2个药啊，有点这种让人很生散的那种感觉，可能会有这种问题。后来我就比较注意了，就是比方说我要
开个小柴胡汤里面有附子这种方子之后，我就一是跟患者说，就是这个喝了可能会吐，二是就得注意，就是我一般那附子我就不会放很多了，你们也注意一下。不走弯路学中医，就关注华兴医社。